最近我家来了一只身价好几个 W 的缅因，区别于我家普通猫还是很明显的。首先第一点就是它的体型，正常的猫，这是缅因放在一起，哇，这个体型差距不要太大，家人们。而且吧，它的大是体现在方方面面，这是正常成年母猫的牙，牙是不是贼小？再看正常公猫的牙齿，大头的牙。我们再来看看罗宾的牙。自从他来了之后，还承担了我家的治安管理，因为我们家公猫比较多，经常容易干仗。他会仔细观察，找出到底是谁在找事儿，而且制止打架他都不用动手，一个眼神就足够了。这个效果是我喊10000句不要打都比不上的。但这并不是结束，他会教训挑事儿的猫。大家，公喵的事儿你少管。妈妈，你救救我呀！应该是听到我抬手要抱他，他手起刀落。哎呀妈！我刚咋了？速度快到我甚至都没看清，我赶紧让 Coco 跑。没事没事，罗宾，罗宾，罗宾。